台南杀警犯凌晨4点多在新竹核心客运下车后，独自一人经过街角就被埋伏在车上的警方开门压制。一开始他还扭身想反抗，但随着四周远警一涌而上，他根本没有机会逃脱，逮捕过程不超过3分钟。嫌犯在毫无预警的情况被大批警方压制。由于警方到核心九如站调查后才知道车上有嫌犯，核心便配合警方指挥行动，避免打草惊蛇，并未通知车上驾驶和乘客，杀两警嫌犯就与他们共乘，程序一切如常，客运载客下车，让嫌犯放下心理防备，才能顺利逮捕。东森新闻台南报道。我们的世界总让人措手不及，但是我们的新闻带给您耳目一新。随着世界局势的紧张，也让通膨压力更加扩大，能源以及粮食危机已经冲击到了亚洲金融，极端气候比想象中更加靠近，您感受到了吗？关注及跟上陈莹的脚步，抵达不期而遇的国度，从容亲历您最完美的选择。东森世界日报。